大罗大家好啊！今天要来介绍的是白瞳瞳，适合打群架，是当前版本最推荐的辅助。持有物的部分我一定带学习装置，气势头戴，毕竟我们辅助其实等级不用太高啊，所以学习装置可以发挥最大的价值。大徽章的部分，我们其实要带的目标是够坦，跑得快。如果辅助不够坦，就没办法帮大家回血啦。因为辅助位移技能不多，常常跟不上输出，所以靠徽章来解决。接下就进入实战环节，大家自己观赏即可。